常年期第4主日甲年，幸福之路索福尼亞2章3節，3章12到13節，格林多前書1章26到31節，馬竇福音5章1到12節。小德蘭福傳之友曾慶道神父讀經反省。2026年2月1日，耶穌基督追求幸福是每個人與生俱來的權利，每個人都希冀幸福。有人說有錢就是福，有人說盡情享受就是福，也有人說能隨心所欲就是福。但從每天報上的新聞來看，現實好像不是如此。今天讀經裏表達的幸福觀，特別是福音中的真福八端，與世俗的看法真是南轅北轍。耶穌說的真能帶給我們幸福嗎？我們真的願意按照耶穌說的去生活嗎？我們有必要好好理解每一端的真福。主耶穌第一個提到的是神貧。教會歷史上不少人為了愛貧窮的基督而選擇了實貧的生活，並得到很大的喜樂。但這裏的神貧應該是聖依納爵在神操裏說的對世上事物的平心，不論是財富、名聲、地位，或是健康長壽，都應以平常心對待，有則用之，為獲得天國，更為天主的光榮，無亦安之。因天主知道什麼為我是最好的。神貧的人知道沒有任何受造之物可以使他與天主的愛隔離。3羅馬書8章35到39節，世事雖無常，但認識到天主是愛，謙遜地全心依賴天主的愛，而不是依賴自己的能力，就能有平安幸福。哀慟的人是有福的。我們能為自己和世人的罪過哀慟是有福的。罪是鐵一般的事實，一個不知為自己的罪過哀慟的人，無法得到寬恕和悔改的喜樂。另一方面，讓我們哀慟的原因是無辜受苦，這痛苦不是沒有意義的。因自己受苦而對別人的痛苦產生同情心，能與哭泣的人一同哭泣，會增加我們愛的能力。痛苦悲傷使我們更有反省能力，更能體會到世事的虛幻及天國的美好，而願意庇護行善，趨赴永遠的天鄉，在那裡不再有哭泣和眼淚。溫良的人是有福的。溫良的人能控制自己的情感和情的波動，特別避免怒氣和傲氣，不卑不亢，不為小事而帶動肝火，或為自己受到的一點傷害而念念不忘，自卑自憐。溫良的人不會斤斤計較，在逆境中能處之泰然，保持心裡的平安。可惜很多人會把溫良看作軟弱無能，沒有主見，屈從權威。但其實只有心胸大，能自律，能從大處住想的人才能作溫良的人。溫良的人心中有安穩和喜樂。飢渴慕義的人是有福的。這裡的義是真善美性的統稱，就是天主。飢渴慕義的人是聖人。聖人不是面有菜色、不苟言笑的人，而是一個喜樂健康的人，因為他們接近天主。我們雖然還未能達到完美的真善美性，但我們希望並飢渴達到這目的，已足夠得到主耶穌的祝福了。這不表示我們拿到60分就滿足了，卻表示我們為更能達到目的所做的努力已經成為喜樂之源。在成聖的路上，我們的努力已經是成功。憐憫人的人是有福的。憐憫人的人雖然看到別人的缺點，但不會大驚小怪，而會接納他人，寬厚包容他人。主耶穌就是一個憐憫人的人，是潔淨之源，卻願意與罪人、稅吏、娼妓、粗卑無教養的人為伍。當然，接納人不等於接納人的錯誤，不等於不敢要求人改正錯誤。主耶穌就對犯罪的人說：回家去吧，但今後不要再犯罪了。3若望福音8章1到11節，也直接近馬竇和匝凱，把他們改變成好人。所以，當我們多看別人的優點，少看缺點時，我們才會接納別人，幫助別人成為好人。
尖酸刻薄、常愛批評的人是不會幸福的。心地純潔的人是有福的，心靈無罪的人才能有平安，晚上睡覺才安穩。當知犯罪是與幸福絕緣的。另外，我們思言行為的背後動機很重要。很多時候，我們表面說的好話及做的好事，其實是為了自己的私利，為了沽名釣譽，或為得到其他的利益。但以自我為中心是無法幸福的。而當我們以天主為中心，為愛天主做一切事時，一切事都有意義，一切付出都值得，一切困苦都可忍受。能為愛而奉獻是喜樂的事，能為了愛天主而奉獻更加是喜樂的事。締造和平的人是有福的。一個心中有愛的人，一定是平安喜樂的人。他的言行也會流露出這世界不能給予的平安喜樂。這平安喜樂是具有感染性的，使周遭的人也平安喜樂，使有衝突的人樂於聽從他們的調停而和解。世界因為缺少愛，而有太多的仇恨、衝突和戰爭。只有愛可治百病，愛使我們成為和平的締造者。為義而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。在這充滿罪惡的世界，不與罪惡妥協的人不受苦是不可能的。主耶穌就是一個例子，並不是所有人都愛戴，有敵人，也知道自己給世界帶來分裂，不是和平。凡是圓滑或面面俱到，不是基督徒的做人原則。基督徒不給爭取迫害，但對天主的愛和忠心，使他們有勇氣接受迫害。為主受迫害的人可以得到喜樂。初期教會的宗徒們因愛基督而歡歡喜喜地受鞭打及監牢之苦，就是一個好例子。宗徒大事錄5章41節，不敢堅持原則，只會見風轉舵的人無法享到英豪的喜樂，甚至會看不起自己。真福八端也叫做天國大憲章，總結了基督信仰的軌。在無私給予時，我們獲得；在為愛捨棄生命時，我們得到永生。按照主耶穌的真福八端去做，確實會帶來幸福的。這幸福不只是在來世才能得到，在今世已經可以享受。真福八端是通往光榮、幸福和生命的十字架康莊之路。求天主賜我們力量，勇敢去走。